Hello，兄弟们好！今天我们给来自山东青岛的一位粉丝安装一台 ROG 601顶配全家桶主机。这台价值 4.5 个 W 的主机配置都在这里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一起看一下这台价值46000多的主机都选择了哪些配置。CPU 是英特尔13代的 13900KS 特别版中文原核，主板嘛也是 ROG Z790 Apex， 这两样东西现在是相当缺货。压制这颗 CPU 的水冷，我们选择的是 ROG 龙王3代360一体式水冷。内存这次选择的是知奇的换风级7200 C34 16乘2的套条，并且因为超频，必然少不了我们家定制的内存风扇。固态这次选择的是一块三星的990 Pro 2TB。然后这样的一套配置，显卡肯定也要搭配纯白的风格，而且又不能丢失性能。ROG 4090白猛禽，电源呢肯定也不会太差。ROG 雷神2代1200瓦钛金电源，并且我们也加装了整套粉色定制包网模组线和全套灯板，让整机的颜值更加美观一点。最后整机风扇呢，我们又为它加满了7把年力积木3代的风扇，并且也给冷排进行了夹汉堡的处理。好，接下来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装机。
Perfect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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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erfect.